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哈！我们一起来看333首，献上自己为祭。333首，献上自己为祭，完全降服于你。灵火熊熊来焚烧，恩膏厚厚之一起，迈开征战步伐，高举基督旌旗。你看我们为华冠，以我们为精兵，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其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地毯，释放被掳的灵魂，愿荣耀的国度降临。咱个对头来这边，嘿，就咱家己献上自己为祭，完全降服于你。灵火熊熊来焚烧，恩膏厚厚是一击，迈开征战步伐，高举基督旌旗。你看我们为华冠，以我们为精兵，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祭坛，释放被掳的灵魂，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让我们重建大卫到他的帐幕，我们起来堵住中的破口，重修毁坏的祭坛，释放被掳的灵魂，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愿你荣耀的国度降临。咱做伙来祈祷，感谢主带领阮，为着要荣耀主你的圣名，阮诚做你的儿女是何等大的福气，因为阮有份会当参与这个美好的工作。就是用阮的生命来回应主耶稣基督所救赎阮的罪。主啊，阮若要伫主你的面前学习，搁较幸福顺服你的心意，嘛恳求上帝你将圣神的火点倒伫阮逐人的心内，互阮会当领受主你的恩典，会当真实带出有使命的呼召，继续为主你来跑走头前的道路。主无论阮的事工，无论阮头前的道路要安怎行。阮拢相信，上帝你毋但甲阮三角同在，嘛要互阮的生命会当亲像定心来起着大笔倒塌的帐幕，互阮定心起来，做伙起着上帝你所欢喜的圣殿。阮伫你面前献上阮的祈祷，将阮下面的时间恭敬交托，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名，阿门。大家平安吼，咱继续来看顶一处吼，咱顶一处咧讲着这个。有关彼得，彼得一群对主的道路的内底，咱看彼得后书第1章第30到第15节。顶礼拜咱讲，我们讲到上帝如何拣选彼得，那我们从彼得的生命，我
我们也一起来反省我们自己本身的生命的特质。那彼得的生命，他从一开始当耶稣呼召他，他说我愿意为你舍命，但是到最后耶稣要即将受难的时候彼得也成就了不是成就了，应允了也不是应允，刚好如同耶稣所说的，他会不认得他。但是彼得他说不会我不会，我还是愿意的。那其实最后咱知影彼得伊最后的失败，不是伊本身伊无听耶稣，是因为伊一开始对头到尾拢是咧靠家己的气力在听耶稣。好，所以我觉得我们基督徒真的可以从彼得的生命的功课一起来学习。我们很多的时候，我们认识耶稣，认识上帝，甚至我们接受这个信仰。但是我们的生命就如同彼得的生命一样，他可以一开始说主啊，我就是同你下监狱同你受死也是甘心的。但是这句话其实并不是真诚，这句真诚的，实际上他的真诚是靠自己的诚心，靠自己啦。有当时咱嘛要侍奉上帝嘛是安尼，你愿意无？其实大家讲好啊，我愿意，牧师我愿意的。但实质上我们都跟彼得的生命一样。我们都有软弱，那最后彼得他的跌倒，也就是他应允了，刚好耶稣一开始所说的，他会不认得他，他会鸡叫之前那3次不认主，所以咱看路加福音第22章57节，彼得他不承认，他说女子我不认得他。路加福音22章60节，他说你这个人，我不晓得你说的是什么。哇！他就更加的义正言辞的说，我就跟你讲了，我真的不认得他。这是做大的对比这做大的对比我们要重新从彼得的生命重新来认识，到底我们所认识的真正的信仰，到底是什么信仰？不是你会，而是什么？而是上帝能够了。那个摩丁尔，咱来思考一个问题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牧师要邀请各位一起来想一个问题：我们在神的面前，大部分我们会说“我会晓，我可以”，但是你会发现最近无论咱伫咧处理最事务的时阵，咱会发觉，有当时有的人甲你讲好但是后来拢安怎？佮敢若佮袂使这就哪像讲人的心，伊要愿意伫上帝面头前讲我可以，但实际上并不是他可以。而是我们可以为主来做，是因为上帝能够帮助我们。我们能够侍奉神，也是因为上帝的恩典、上帝的能力，使我们足够可以来做。所以这个概念，我们期待我们今天能够透过七个生命特质，从彼得后书第1章里面，他有谈到的7个特质。那在这7个特质之前呢，我们一定要再一次复习一下第3节跟第4节咱个这位各一摆来读一下第1章第3节跟第4节，上帝的神能已将一切关乎生命和前进的事赐给我们，皆因为我们认识那用自己荣耀和美德招我们的主，因此他又将又宝贵又极大的应许赐给我们，叫我们既然脱离了世上从情欲来的败坏，那么就怎么样？就得与上帝的性情有份。所以这里从一开始第3节讲到，我们所有的有关于生命的得救，以及我们人会在上帝的面前表现出敬虔的代志，无论是侍奉，无论是敬拜上帝，无论是服侍人、服侍上帝，这些事，这些拢是上帝赏赐予咱的恩典，拢因为咱认捌这个，予咱用伊家己荣耀佮美好的德行，就是耶稣基督所调咱的主，咱才有法度。若无，咱拢是空空的。所以我感觉这个第3节是最重要的一段，有关咱的军队主，咱爱先认清楚、认知清楚的一个概念。第4节，伊佮将佮宝贵、佮极大应许赏赐予咱，就是爱咱安怎爱脱离情欲的败坏。所以牧师常常伫咱同工的面头前，我拢真欢喜我嘛真感谢同工。有些时候会针对牧师的一些行为，或者是讲话，来做纠正跟引导。其实我在我心中都是充满感恩。
那因为这些话语都是要帮助我，就像圣经里面所讲的，是要叫我们脱离世上从情欲来的败坏。好，这情欲哦，是指什么方法？指什么情欲？情欲其实，男女之间的情欲，嘛不一定这，系对，不一定。有真侪时阵有包含咱家己本身咱的意爱的代志，好，咱所习惯的代志，咱所想要爱的代志，这拢是有关情欲。所以只要唔是照着上帝心意来行的，所以你看有当时咱咧处理代志，处理到最后，咱的祈祷中吼，咱拢爱安怎？咱拢爱讲主啊，怜悯我，我唔是要照阮家己的意思，是爱照你的意思。咱爱冷静就是咧做这个代志，好，所以这情欲，伊最主要是咧讲这个代志。啊，世间上有做一种情欲，有当时是事业，有当时是金钱，有当时最只要是属于世间上的代志，拢是好的。上帝拢创造这拢是好的，但是人若误用这物件，其实拢就唔好去啊。好，所以呢，其实是上帝后边迄句话，就是就得与上帝的性情有份了。其实咱弄真侪人有做无相关的能力，好，不同的能力、不同的体验的生命。但是如果你所体验的、领受的，跟上帝的性情没有分别、没有关系，都无书嘛咧讲嘛，讲咱的教会，如果咱侍奉上帝，但是咱做工，但是咱跟人无关系啦。咱若跟人无关系，不如莫做啦。好，唔通做迄个单纯，干那你跟上帝关系好啦。我感觉较要紧是咱爱跟人爱有关系和睦的心啦，吼。所以呢，咱今摆有讲彼得后书第1章第4节，上帝应允唔是要互咱感动的，伊较要紧是要互咱的能力会当胜过败坏，活出像上帝的样式。好，恁互咱要继续来看第5节到第7节，才有7种的性情，才有7种的生命，嘛是信心到疼。咱人的生命从内在的品格到外在的行为的几个特点，这部分拄好是咱今日所看圣经在第几节、第5节的起头。正因为这个缘故，这个缘故是啥？是第3节到第7节，咱头拄所讲的这个代志，就是因为这个代志，咱就爱搁安怎？爱更加温存，做啥物代志？下底面就是第5节到第7节，有7个生命特质，这7个生命特质，是咱今仔日要做伙来看真要紧。第一个信心，信心，什么是信心？信心有信心，这个信心代表我们的意思叫做坚定的信靠、忠诚啊、忠诚的忠心啊，忠于神的，然后这个挖靠上帝的信心。所以信心不是一种精主啦。譬如讲今日咱若看牧师有小可有一寡言语上的无合的时阵咱的信心就安怎会较弱的，难免拢会啦。我太太若咧讲话有囡仔代志，若冤家的时阵信心迄个三定的心就会较无啦。迄三定的心若较无信心较弱，敢是这安尼？其实信心不是透过情绪。信心是安怎？是对上帝的话语爱坚定不移的一个信靠。所以无对啦，咱若今仔日咧侍奉上帝，遇到问题甲困难的时阵，当然有足侪代志咱爱去处理，咱会想要解决对无？咱若要解决的时阵，咱难免因为信心的不足、软弱的人会较情绪化，对无？但是咱就会记得，咱就爱倒转来圣经的话，上帝的话拢一直咧甲咱鼓励。你看圣经新约内底，保罗伊对这教会甲信徒，有对足侪种的教会，百款的人，当然伫教会内面有冤家的，有这个有敌基督的，嘛有小团体的。你看保罗伊拢一直拢安那，拢甲因诱倒转来看上帝的心意。所以我感觉讲这是一个足要紧。咱的信仰是伫咱信心是伫咱看袂到答案的时阵，咱犹原相信上帝的掌管。所以牧师其实有当时咧处理一寡教会事务性的代志的时阵，有时嘛会冷静，但是我伫冷静中间，我拢会安静的来甲上帝求祷。我讲主啊，
我是上帝你所呼召，要来做萝卜。我伫遐的时阵，我刚未处理好势，我就讲放弃，敢会？我拢袂使啊！上帝就讲你太无信心，太我做这代志。我嘛咧想讲，咱当信徒嘛是歹啊。当咱拄着一个问题的时阵，咱看袂到答案的时阵，咱是不是真正相信上帝咧掌管？真正相信上帝咧掌管，然后透过祈祷，会通继续超越上帝的心意，这是信心。第二，当你有信心，就要有好的德行。什么是德行？德行原本的意思叫做卓越的。大部分我咧看信徒，大部分拢是较侪是看伫信心尔啦。我对上帝有信心，但是伊德行还没有经过熬炼呢，练过了，德性还没有出来，也就是说，他的生命还没有真正有足够的应有的那个什么抵抗能力啊，A 空更不上高，所以信心大部分信徒呐，都有问题跟困难，大部分拢是建立信心的路。然后这个德行吼，伊也无去了解讲，原来伊生命伫拄着困难中间，你会当看到伊的德行是好啊歹啊，所以这个德行若按照伫生活内底吼，生活当中会当讲的是啥？工作上的正直以外，但是在人不羞于他承认自己是基督徒了。我简单估计的是讲，假设咱若拄着一个困难的时阵，咱有法当证明讲，你要阁是一个基督徒，然后你来讲这个代志无？无对了，简单讲个固定一个。假设咱即马伫外口，有人来甲咱骂，讲恁基督徒哦，恁教会人哦，啥人拢做这个代志啦。一般基督徒拢是徛伫是非的对啊毋对，马上去砍伊救赎啊，争论。但是咱若徛伫基督徒的立场，咱就安怎无共哦。虽然人咧讲咱安怎，但是咱就先徛伫我是一个主的门徒，我是主的学生，我会知影讲，伊咧讲的是对还毋对。就算是毋对，我嘛有愿安怎，嘛会正确的回应。我感觉讲，这种的生命，较是基督徒较难得有的，因为咱的生命较少有这种德行，大部分拢是停伫倒位。只要你若看我无啥地带，无啥物交叉，嘛无啥物冲突，咱就真好。但是咱若有小可冲突，就安怎，就袂得啦。好，你就一定爱安怎，我就一定爱安怎。人甲人中间伫迄个过程内底，系就主人就无法度通合一。所以我一直咧感觉讲，圣经内底咧讲，咱基督徒的信心。生命信心唔简单，是干那对上帝，咱就爱个生出什么款的生命，好的德行。所以一个有好的德行的基督徒，伊唔那会晓倚靠上帝来做上帝所托伊的工，伊个会当拄着问题的时阵，要安怎有一个好的生命的特质，然后去面对伊所拄着的困难。第三，咱今日所看圣经在，伊讲有好的德行，就该有啥？要有知识啦。好，大部分吼。知识嘛是共款，原文的意思的知识叫做真理的人物啦。迄个目标你一定有发觉吼，咱咧处理教会信徒也好，教会是非也好吼，通常若无真理吼，你就安怎？人若无真理就安怎？就会失控。吼，我最近有发觉吼，我对迄个咱的教会法规吼，真正有足侪所在我拢要毋捌啦。所以吼，我真正知影讲原来。安怎讲这个真理吼，足重要。法规的意思是啥？法规的意思就是过去教会有侪伫教会管理教会内底，教会所发生过的问题。其实这个牧长甲兄弟姊妹，因通过这个物件，就甲伊好好甲伊写落来，帮助未来的教会当拄着这个问题，拄着真理，爱去起冲突的时阵，要安怎照这个制度来去处理。所以我后来发觉，真理的人物，这是一个知识。咱基督徒若敢若有信心，讲好，伊安尼做吼，我对伊有信心，但是无真理吼。恶毒的人吼，伊靠伊的信，伊靠着你对伊的信心吼，你伫咧做无好的代志吼，安尼敢袂使？安尼是袂使。
我一直咧做无好的代志，但是你对我有信心，安尼敢会使？安尼是袂使。啊，有做这种观念有，我看过有的教会，嘛有啥物？过去捌有做过中级的，做会计、欢笑的，最后因为甲教会公款大啊挪用，中级嘛共款哦。你心内无顺。对，是当然还有足侪原因，但是我要讲的是啥？我要讲的就是讲，当我去了解最近咱咧处理这个会计财务的问题的时阵，我去了解讲，原来公文内面竟然嘛无讲到，一定得爱安怎？法规无讲到讲，一定得爱中级。后来我去回想过去这教会有这教会发生这代志时，我真正发觉是啥？其实咱来倒转来圣经内底，基督徒的性命唔单单是一个积分啦。我讲我伫这3年以来，是。这个大家教会经验我一下。我的人，我若感觉我对啦。我会面对这个代志啦，来解决我会解决就是讲我会坚持，我坚持，我无做唔对。对。我无做唔对，但是这个代志当然看对象什么款人。对对。坚持了到底因对方啦无论伊安怎回应啦这个代志到遮伊若坚持家己我若坚持我家己。我这个代志，我就歹解，无个。毋是，我就袂阁提起啊。这个代志就等我掉。对对。你袂使讲，为着家己面子啦现着你家己真正理亏啦。对。你要阁硬。搁硬要迄个。硬要引导啦我甲你讲，我毋是款人，但是我若认为我对的我会坚持啦。坚持的是对方若阁会回应，若阁坚持对啦我这个代志我就到遮就结束啊。我以后我就袂阁帮人讲。这个代志就等我掉。对对。所以这嘛是我家己啦我家己可能较少年。我最近我嘛有发觉讲，针对像咱的像你啦咱有一寡长辈伫信仰上的处理的时阵，我感觉讲，这是一个真好的一个方法，嘛真好的一个态度。因为其实我过去啊，我就讲我过去伫即节目因为教会，我就感觉讲，我嘛无啥物唔对啊，只不过是一个沟通的问题啊，嘛毋是啥物跟真理有啥物款的冲突啊，所以我后来发觉讲，其实我做一个牧者，包含做一个信徒，咱伫咱的工课顶面，所以要安怎会当照着上帝心意，然后甲伊好好甲伊完成。人甲人的中间要安怎徛伫真理的内底去讲事实？安尼我想但是你头拄有讲到一点，就是讲有一寡代志是咱爱知影人的性质啦。人的性质就是伊就即马就也无适合去讲这个代志咱就莫去讲啦。我较早有讲一句话，但是迄句话我要收。我较早有讲我来讲人的个性真正足困难改变。是。但是我讲我这个是真正会改变。我即摆个性我较早脾气足歹的。我即摆无啥脾气。感谢主。毋是讲我若无气力啦，就是讲咧讲有时一寡代志咱倒转来上帝。对。迄个大家相互相对。一寡代志咱来讲就尽量去处理。对。到尾真正无法度的时就顺其自然。对。有一寡代志是爱顺其自然啦但是因为徛伫我做一个牧者，因为咱的教会有一寡行政的事务爱进行，所以通常我会提早，大概拢会提早，比咱较提早小可去了解，因为若无先提早处理的时阵，未来当代志时间到的时阵，会变成没有，会变成无头马车啦。因为迄代志是足杂的。我说你爱清楚一点。这一个代志是。然后本来有人过当，有人来做。是。不能咱停的时候。是。这个代志到尾嘛是有人来做，袂讲因为
个无做，一间到这工作就停掉了，迄是无可能代志啊。就等于一间工厂监管啊，一个人足惊讲我这间公司若无我，这间公司会倒，我讲这个人是什么对了，对了。我那是嘛是正常咧运作啊。对了，对了。教会嘛是共款。对了。啊，因为这摆这个代志是，因为最主要起因是我嘛，吼，所以本身我的部分，毕竟谈咱的同工，咱同工要了解牧者，这嘛是我有了解到讲啊，事实有影，嘛是爱互同工，爱互同工了解完全了解牧者的做法，安尼咱较有度通未来慢慢要安怎处理。啊，这部分咱等下再去讲吼，所以信心好的德行甲知识，其实咱伫德行吼，这个德行若无好吼，有当时所认为的知识吼，会变成无好的概念啊。所以吼，有的人的概念吼、知识吼，拢有一寡错误，往往是因为啥？是对伊起初迄个信心，甲伊所得到迄个生命的认知，吼。拢是错误，较唔对，较有偏差啦，嘛，唔是讲完全唔对。有当时拢较有偏差，所以对属灵的真理的知识上就会有些错误。所以牧师为什么真鼓励讲最近我嘛有咧思考，像牧长你嘛有咧讲着讲，我对罗马书吼，我感觉会使啦。未来我有咧豆豆咧规划讲，咱若咧拜三，吼，我准备好了，咱拜三开始会当来找一个时间。咱就开始来做查考罗马书，吼咱会当做伙伫读经的中间帮助信徒，搁较深来认捌圣经，吼。第四，当有知识，你看对信心、德行、知识了后的节制，人的生命咧节制原文叫做自我控制啦、自律啊，会胜过欲望的能力啦，吼，这个节制的能力。有节制生命能力的人，吼，他会知道他的信心。德性跟知识都会帮助他做一个有节制生命的人。所以我感觉讲有人讲你要有这个生命，其实咱来探讨的是，到底伊的心放伫倒位啊？有的人伊无这个是伊的心做伊对伊赚钱做有信心的呢，对吧？伊对用开钱做有信心的呢，伊知影要安怎用钱呢？伊嘛认为讲伊知影要安怎做呢，但是真理唔是甲伊安尼。真正真理是要教伊安怎？爱要学习这个生命，所以这个生命是会晓控制家己的，无论是脾气，袂白开钱，甚至是咱即摆社会做做这个社群媒体，我们很多时候现在年轻人大部分都比较没有办法节制控制是什么？特别越年轻的年轻人通常只要一迷上了这个线上游戏就会很难。节制自己的时间跟生命了所以这个动作工作很重要。有节制的生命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是会有忍耐。一个人的生命为什么伊无法度当忍耐？往往拢跟头前迄几个生命有关系，信心、德行、知识、真理的财物，甲节制的生命。所以咱真正爱学习，要有较侪忍耐的生命的态度，你就要知影。忍耐原本的意思是持久的坚持他不会退缩在试炼当中依然怎么样站立得稳容易不？不容易所以牧长你看，你头先你就讲讲我食到这个会我即摆较袂生气脾气啦这性情啦忍耐迄个心安怎愈来愈有迄个忍耐的心，对不？所以忍耐是啥？忍耐以简单讲起来就是，它不是消极的忍受了。咱有足侪大部分有真侪基督徒拢是较消极的忍受，忍受他们忍受牧师的讲话，忍受一个人对他的攻击。但是忍耐不跟忍受是不一样的。忍耐他是知道他的心中有上帝。一个会有忍耐心的人，他会知道，当他遇到冲突来的时候，他懂得去包容他，而且会去赦免一个人。所以，忍耐跟忍受的生命，我们要去分辨。基督徒要时常分辨，我是忍受这件事情，还是忍耐？
真正的忍耐的生命特质，当他面对病痛、面对误解，当他面对等待的过程、需要等待的时候，他不会放弃用祷告，用与神给他的真实的生命信仰来面对这个问题。好，所以这是咱爱去学习的一个功课，忍耐。好，啊，忍耐哦，嘿，我若当化解真济对的代无毋对志的我想，我们所以哦，这忍耐是阮足真正爱学习。爱学习。啊，大部分有真侪时阵，就像我嘛定讲嘛，因为我脾气吼就无介好，我感觉我嘛真侪时阵拢是咧忍受的。啊，所以想到有件事，我是拢太直接讲，为什么我要讲出来？因为我不讲出来哈，我会因为忍受，然后误解，然后曲解，误解掉人的安怎，更讲曲解人的原意哦。好，所以我感觉讲这个我们要学习用敞开的心呐、彼此之间学习敞开的心，在适当的时间说出当说的话，会让我们人懂得，不会是透过忍受来去面对挑战，而是学习用忍耐的生命来面对。好，啊来有忍耐生命来的是进入的就是前进、敬虔。哦，你感觉保罗写这就有意思。你讲一个人什么叫做敬虔？我讲吼敬虔，不是看伊咧做什么代志啦。敬虔的生命，一个基督徒敬虔的生命，不是他会在教会做什么，不是啦，也不是他多么的温柔良善，都不是啦。敬虔他必须要先有前面那几个生命特质：信心、德性、知识、节制、忍耐。前进的心，敬虔的心就会产生了。所以敬虔的意思是什么？原文的意思叫做敬畏上帝的心嘛。敬虔的态度甲行为，伊甲上帝有一个最重要的是伊有迄个啥敬拜的生活。一个基督徒吼，咱爱知影一个爱上帝的人，咱就爱培养伊。咱爱教导咱的信徒，我们要培养我们自己，是不是有亲近神的生活啦？啊，亲近上帝有什么生活？礼拜日来礼拜，好敬虔的生活。所以我最近牧师咧关心咱的兄弟吼，伊若较久无来，除了咧面对伊的问题，请咱为伊代祷以外，我拢会甲伊问一个问题。我讲爱记得咯，你若准备好，爱时常爱倒来上帝面头前，吼，唔通去看你甲人的关系发生什么问题。你爱想的是你甲上帝的关系。这个物件你若帮助伊的时阵，伊会知影伊家己咧做啥，伊会知影关系发生啥问题哦。你唔免去给伊点出什么物件，你唔免，你只要甲伊讲，哇，真久无看到你啊呢，你伫当时要倒来啊？好，伊就有迄个心，伊会讲，哇，我说你若关心我，你去关心伫我心内底迄个困难。有诶兄弟就讲，牧师，其实我毋是无要倒去啦，我较爱伫线上看，的原因是啥？是因为我对人拢较歹势，毋敢接触人。伊就讲出伊对人诶迄种关系哦。所以后来我就了解，安尼我就了解你安怎甲伊鼓励。我就讲其实咱来上帝面头前敬拜上帝是啥物人？咱咧敬拜啥物人？敬拜上帝。咱即摆的信徒，特别咧，我所礼拜，毋是讲依甘上帝建立我亲密的关系，对，毋是啊。是有诶，伊嘛是了解圣经无？伊啥要来？嘛人啊，有当时嘛因为人。因为伊知影伊是一个基督徒。就是爱去做礼拜，安尼尔。对。毋是讲伊甘上帝有建立啥我对。所以咱想要讲，咱爱会去体会，咱基督徒伫教会咧聚会啦，咱无热情，无对上帝讲，我怎要服侍上帝？我无热情，袂火热，无感动。安尼人咧看咧，感觉讲，你去教会嘛，只不过是像伊所认知的，只不过是去教会做你应该做的工作。会看咧做，咱所看的，一我教有几个行较无好，搁做歹做歹处理伊问你礼拜礼拜咧，啥物要礼拜？伊好个在伊心中还搁有讲，我是一个基督徒，我就是要来教会。伊心干那尔啦，毋是讲伊对上帝偌敬虔伊要来做礼拜，毋是安尼啦。不过其实我看咱教会，咱普遍加在咱教会，其实信徒拢徛伫因甲上帝关系啦。祷告咱爱甲因讲真理，互因明白，
来教会敬拜上帝是咱甲上帝要安怎建立，真要紧，啊，唔通私交，吼，安尼这是确实咱教会存在的目的啦，吼，所以敬虔吼，这是来接续就是疼兄弟姊妹的心嘛，吼，我感觉这就是咱要知影讲为什么即马兄弟伊无法度通，伊无法度通疼兄弟姊妹的心，往往是因为啥？往往就是因为后前遐几项。是安怎听袂落？因为安怎有当时是信心不足啊，对无？吼，伊就对家己无信心，对上帝嘛无信心，啊，相对伊的生命就培养不出那一种那么喜乐的心，然后要听人的好德行啊，对无？啊，伊嘛毋捌啦，伊嘛毋捌真理啊，伊嘛毋知影讲哦，原来我爱去听人彼此相听，这才是敬拜上帝的人应该要有的，这就是知识啊，这就是真理啦。啊，甚至啥？有的人伊袂晓节制，伊袂晓去听兄弟姊妹是安怎，顾家己较要紧。我厝里的人，我代志都顾袂了啊，袂节制。吼，这种节制，所以我常常讲着，我讲我的爸爸过去伊袂节制，伊为着要趁钱，礼拜日嘛要去员工去客户遐甲伊修理机械，伊袂节制。礼拜日下晡下早啊，若去修理了，下晡伊就要走去钓鱼啊。所以我的妈妈伊就足生气的，讲。你啊，下早无买礼拜，啊，搁定定走买钓鱼啊！吼，迄个时阵伊嘛，带罗牧师嘛拢爱钓鱼，吼，啊，迄时阵嘛是下晡就招牧师去。我的爸爸伊就是本身伫节制顶面，伊无真捌，所以你看哦，头前咱讲的这几项拢是有关联的哦。最后忍耐，吼，节制了会忍耐啊。像阮爸爸伊过去伊的情绪，我咧观察，我为啥常常讲到我的家庭？是因为我家己本身有足侪生命，拢是跟原生家庭有关系的。所以原生家庭的物件，我要讲的目的，毋是要讲牧师比咱更加好，毋是。我要讲的是，咱爱家己去看咱家己的生命，咱过去咱所成长的环境，所造成咱今仔日的今嘛的生命。啊，这种的生命，含真理来对付的时阵，含主的救恩呛死的时阵。你的生命有产生什么款的？会碰出什么火花无啦？所以吼，疼兄弟姊妹心吼，无容易啊。咱真正无容易啊！吼，主要原文的意思，伊是讲啥？伊讲吼，爱对属灵的家人有手足之情。我讲，咱一个家庭吼，无论你几个人兄弟姊妹，卖冤家啊！我甲你讲，伊话甚至会讲咱讲哦。教会代志莫想些啦，家己顾好势，是啊，对别人是啊。这个我常常听到的呢，二条请的虽然顾势。所以你看，咱当初咱要教会要建堂，吼，我厝里的人，我想是做实际的一个例啦，对无？对，迄当时阮爸爸妈妈甲我的小妹，吼，伊嘛拢无伫咱遮咧聚会，但是伊豆豆啊看到咱教会伫，可能咱教会建堂的过程是足辛苦的过程，啊，迄个过程的中间，伊嘛拢会质疑啊，拢会甲我问讲啊，敢真正一定爱建堂吗？吼，对起初真正建堂吗？吼，你无钱，你哪咧建堂？拢有啦。但是最后因后来就发觉讲，这就是上帝殿。上帝殿就是逐个人爱互相做伙来起造，吼。所以，我是感觉讲，疼兄弟姊妹心，上帝爱咱彼此，想到这是做咱的界面。真侪会友吼，讲安怎讲，这建堂起初是啥物样讲，是人讲，我拢共讲安尼讲吼，阮这当中中一决定的啦，我拢无讲啥物人。你应该，咱你改一个讲法，你爱讲这是咱所有的会友，为什么？因为你会记得牧师甲咱讲过，我是一个一个去问哦，我一个真正去问啊。咱个有会员好会啊。哦，对啊。选举啊，系啊，对啊。其中敢若两三个讲，两三个是反对的嘛。所以其实后来嘛是有人离开啊。哦，所以我感觉这拢是正常，因为咱是合意制的，咱是透过开会，大家人少数服从多数的。所以，其实这个议题起初为什么要安尼做，一定是思考到咱的教会整体需要，吼，
啊，无咱袂牧师嘛袂当讲哦，咱要去就要去，要煞就要煞，无迄个代志啊。吼、无真正来讲，去做就是讲，小爷要去的，嘛阮去，阮怎么去啊？这个是较无。我讲哦，大家同意要去的，对，系啊，要去的。大家同意要去的。哦，咱会记得哦，教会做啥物工课，事工嘛共款啦。我拢甲咱中学打起来，我袂讲，你讲信徒讲你去的，无人要接受你的讲话啦。所以吼，咱有疼兄弟姊妹的心吼，咱嘛着爱讲啦，有疼敬人的心。疼兄弟姊妹的心吼，伊往往是较局限伫倒位，较强调是教会内底兄弟姊妹中间的感情。吼，但是咧，其实啦，疼敬人的心吼，就更加无共款啦。这叫做普世的爱，较普世。吼，原本的意思叫做无条件疼。你若甲看吼，逐间教会吼。就算虽然咱拢咧讲教会拢是大家的啦，拢是上帝的，拢是咱的教会啦，但是你去到别间教会，咱嘛是甲你看做哪像华人，对吧？吼疼敬人的心其实是啥？其实你若有你的心态吼，心理你的生命若有够迄个疼敬人的心吼，你会发觉哦，你行去到倒位吼，啥物人你拢疼会落啦，吼，所以吼，我感觉讲原文伊的意思真有意思，伊讲。无条件的爱、牺牲的爱，是如上帝的爱。我感觉上帝疼哦，不是干那疼伫教会内底兄弟姊妹，上帝疼是疼伫世间上所有的人。所以吼，咱家嘛有云佩，你觉得来教会有没有感受到爱啊？有嘛，对吧？这感谢主，这个牧师就觉得有安慰。好，教会不能够成为只有在教会的人。能够彼此相爱，而是每一个人都要能够爱，就算他还没有进到教会的人，咱连进入教会人，咱拢爱有伊个能力去听伊啊。好，所以吼，咱伫真侪时阵，咱爱对伫咱的社会有真侪边缘人，好爱对因付出关心甲听。年初时阵吼，主嘛有甲咱讲，有一个姊妹奉献即个15000要做即个咱即个大桥国中的即个幸福家庭的活动，好。即摆嘛已经有75个名单过来啊！哦，所以你看，这传福音的管道足济哦，名单足济哦，但是我无输咧想个问题，咱要听这个青少年。那有个人问讲牧师，伊若无要来啊，伊若无来啊，因若爱来，有法当去甲关心，我讲无对。但是我较徛伫无共的角度，我是讲吼，当来的时阵吼。咱好好啊装备自己啊，我们自己要好好装备自己，不要等到人来了哈，你没有能力啊，好，很多时候上帝都有他的时间呢，在机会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懂得善加运用机会，所以呢，咱会当对这几项的德行内底咱会当用一寡生活化的牧师来甲咱分享，要安怎有信心，咱平常时要有养成灵修的好习惯。好，其实吼，大家咱的信徒，我做鼓励牧长了，咱伫礼拜日会当鼓励咱的信徒，会当甲因问啦，吼，伫小组的内底，你着问一下，咱遮的小组员，甲因问讲，咱有咧灵修无？吼，有灵修的中间敢有啥物问题？你要灵修到有啥物困难？时间的困难，还是爱困，还是有啥物问题？咱爱关心因的灵命的问题。互因的信心搁安怎，搁较得到坚固。德行呢，共款，咱来学习讲实在话啦，说实话，不要隐藏。好，不要隐藏，学习说实话，行好不要随波逐流。好，咱来知影分辨，什么是好，什么是歹。好，知识有什么知识，咱来积极读经。读经，如果基督徒不读经啊。咱应该会当了解吼。你牧长，你看，咱过去我会记得咱会当上坐到11个人哦，11个到12个哦，查经哦，门徒训练也好。其实咱看一间教会，会涌动啊，人是从对倒位看，毋是看牧师尔，人会看中级啊。中级要安怎伫甲牧者做伙伫上帝话语的内底，
爱会当安怎？爱当心去研究、了解上帝的话，然后会来做主的工。所以我感觉讲，知识咱爱积极去读经，小组团契，咱拢爱安怎？爱去查经，爱去读上帝的话，伫小组的讨论的中间，帮助大家人信仰的知识得到成长。节制，我们面对很多东西，现在很多不管是网络、手机、媒体，我们都要学习有节制的生命，好，那忍耐、忍耐。摩天轮，你感觉忍耐伫生活中会当安怎来做？我是普遍的咱生活，你感觉即摆人较困难去忍耐，有啥物代志？无啦，有一款人个性就较袂无当忍耐。较无当忍耐，迄就无法度啊！你若讲忍耐，你若照你安尼讲，牧师嘛无法度啊。无法度就无法度啊，你嘛袂使安尼讲咧。哦，真正这学习啦。要爱学习嘛，真爱学习。对。你若感觉讲你著为人讲家己毋对的事对。咱若咧讲的时咱著爱，咱都有心爱忍耐啦。若讲面对咱无毋对毋对逐个对咱有啥物啥误解的时我是感觉这嘛著爱忍耐啦。安尼这个代志才会当慢慢解决啦。是。无你若无忍下来你看无咱退一步海阔天空啊！你忍下来时你若其中一个忍耐，另外是对方一个你著嘛是会怎点的其实，其实我对忍耐这个功课学到什么呢？咱拢有压力对吧？云佩，你有没有压力？你的压力是什么？上班。那你压力会带给你什么样的情绪反应？心情低落加暴躁，对不对？那你心情低落加暴躁的时候，那你都会怎么处理？抽烟，对不对？其实总不能够发泄在别人身上嘛。所以你看，我那海鲜配，即摆少年人有做侪人为什么伊要结婚？因为伫因的生命内面，因无一个出口，压力来的时阵，伊无出口，所以咱是安怎伫压力的，有压力的时阵，做主人的是急躁、暴躁，就像牧师。我来讲，对方一直得寸进尺的时候，对方这个忍耐，无当忍耐是一个爆炸。对。这就是安尼啦。对。所以咱真正互相体谅啊，互相体谅，我觉得这是最好的。现在可以帮助别人，这是帮助人啊。但是牧师也要鼓励各位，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在很多的压力下，我们要记得，上帝为什么我们的信仰说上帝与我们同在？上帝与我们同在，就是上帝会帮助我们，我们可以跟上帝求，跟上帝祷告。帮助啊！我今麦拄到这些困难来啊，请你安静我的心，我现在非常的暴躁不舒服，求你怜悯我，帮助我。所以我感觉咱基督徒有一个好处，就是咱会知影有一个上帝，有一个神，咱会那咱这里帮助人的顶面，咱就是像我头拄所讲的，当一个，就像你讲的，讲伊累积，伊迄个代志无法当处理掉，伊会累积嘛，累积久啊了，伊然会复杂，所以咱就安所以我咧讲，咱过去咱咧关心咱的兄弟，有当时伊就一直咧讲，其实毋是，其实是伊的内心有足侪压力啊，迄种的压力，
伫咱的中间无法度通得到这个啥团结，哦，疏通的管道。嗯，哦，真正足直接头啊！念了做啥呢？我是强为人的，到位啊！到位你念了我是。你安怎做？忍起来，有咱忍起来哦，忍起来时哦，对方这个这个代志，我就晓得，我就招手吼，讲你是什么意思？我就觉得我袂，但是我袂意思是讲，我若搁插伊啊吼，我就甲伊同款。对。所以忍耐有两种，第一步就是我建议较像你安尼，这爱学习，就是先忍耐。忍耐了后，有一寡代志你无一定爱马上去讲，马上去处理，你得爱知影时间，什么时间通出发，开处理。第二种，你忍耐了后，有的人是安怎？你看咱即摆伫外口面有侪人，伊是伫发生的时阵，伊是双方拢袂忍耐，迄个时阵你要安怎排解？就去拍，互阮去，互法律去处理。但是事实上，若是伫咱的家、伫咱的厝、伫咱的教会，当两个人发生的时阵，咱要安怎做？不啦，你厝边人个对，你发现绝对差不多拢有一个对毋对？对。甲你咧外口啦，咧冤家啦，伊当然伊想讲伊绝对对啦，毋则冤家起来。但是我的看法拢是感觉讲其实凡事拢有伊的对，是非的对甲毋对的所在。但是无拄逐摆拢是爱用是非去做，马上去甲伊处理啦。应该是啥？缓解啦，缓解情绪是最重要的。因为我感觉讲，我咧处理足侪代志的过程的内底我发觉讲缓解情绪这部分，大部分较少人咧处理。较少人咧处理的安怎？自然人拢是，反正咧讲大声，也是讲较强碰的人、较强硬的人，就较赢。所以你看咱即摆国家毋是嘛安尼嘛？过去嘛拢是安尼啊。过去国家拢是安怎？拢是用迄无公义的手段来得到，来得到人民的即个支持。其实即摆已经毋是啊，即摆是安怎？大家拢知影，对就毋对就是对，毋对就是毋对。但是要安怎做？我感觉咱有爱勇敢，爱勇敢啦好其实有足侪今仔日讲到这7个生命特质，其实对咱来讲有真大的帮助。牧师嘛是期待讲，通过彼得，伊互咱一个真清楚，属灵的生命要得到成长，会当帮助咱对信心到疼兄弟姊妹的心，会当更较往交臂啦好，咱做伙同心来做一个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我感谢你用你的话语来拯救阮的心。你接着彼得，伊伫过去的生命对愿意到最后无认主。阮相信伫阮的生命中，有时阮嘛是相款的心志。虽然阮嘴讲阮愿意，总是阮的心向我都通亲像主你所爱阮做的事。迄般，求上帝你怜悯帮助阮，互阮知影，阮承认阮家己常常伫软弱，有当时是贫惰，甚至有当时阮停止，阮甚至停止去认捌上帝你已经将丰富的恩典赏赐互阮。求上帝你圣神日日来赏赐阮智慧甲帮助阮，互阮的信心若加添到遐的德行，嘛互阮有好的品格德行来加添阮对真理知识的认捌，互阮嘛通过知识真理的认捌，加添阮的生命学习要安怎节制阮的生命，阮相信阮的生命自然会发现出有忍耐的心志。当阮的生命伫忍耐的心志，自然会当带出有一个敬虔的生命。求上帝你帮助阮，阮若要做一个敬畏上帝、敬虔生命的基督徒，阮嘛着爱真实会晓疼兄弟姊妹、疼其他的心，真实伫你的教会彼此相听内面，互相激励、互相帮助。求上帝你嘛加添阮贵力，互阮的教会毋单单是厝内家己的教会伫相听，
更较要紧，阮着掠条主上帝你所托付互阮的使命，就是爱普天的来传扬福音，将福音带出去到伫阮身躯边治愈世人，将阮今日做要学习的时间恭敬交托，献上感谢。愿上帝你圣情继续引导阮头前的道路，同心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阿门。好，愿上帝帮助我们，在每周三的晚上同一时间7点半到8点半，我们一起来学习我们生命丰富的功课。愿主赐福大家平安。